无线网络的连接 ，BPI bit 跟 micro bit 最大的一个不一样的地方也在这里，它可以多一个 WiFi 的连接。那我们来做一下 WiFi 的连接测试。我们开一个新的档案，空的，好，关掉。我们剩下一个空的档案。那前面我们要把 WiFi 的函数库交进来，然后你要设定你家里 AP 的 SSID 和密码。好，那我们把这两个复制起来，加入。那注意一下哦，这里这一串数字你不要照抄哈，你不要照抄，请你填入你自己家里的 AP 的 SSID 和密码，然后在里面显示 Serial Port， 我只在 Serial Monitor 上面显示就好了，所以我们 Setup 里面只有一条。那显示什么？我们不断的去给它连线，这一串，这一串也蛮简单的，这是只是显示嘛。然后 WiFi Begin 这才开始做嘛。那我们把 SSID 跟 Password 丢进来，好，丢进来，然后不断的会重复去做，它是不是 WiFi Station 是怎么样？有没有 Welcome？ 这是连线的状况。Delay 半秒钟连一次 ，print 点。好，那如果 OK 呢？如果是不等于嘛？如果不是没有连线，它就不断的在连；如果连完线，它就显示你的抓到的 IP， 还有你IP address， 还有你自己，这个也是 IP 的方选哈。然后 Princeton 你会显示你自己的 IP 嘛，然后 WiFi Disconnect 又把它中断掉。好，那这就是不断的，我们就不断的再去显示连线断线连线断线。好，那你就把这一串复制起来，拿到 Arduino IDE 里面去，好，贴上。那记得再讲一次，你自己的 SSID 跟 Password 要搞清楚哈。好，那给它测试一下，存。好，编译完成，没问题，上传。好，上传完毕，我们来看。好，前面没有，后面连上了。192.168.43.157 啊，连线到我这一台 AP 上面。那这就是连线，连线完成之后，你既然网络通了，你就可以把数值往网际网络上去丢，好，往网际网络上去送。那你也可以进入网际网络把数值读回来，那是后面的问题哈。那我们这一课就简单介绍说你怎么样使用 BPI bit 连上 WiFi， 啊，连上去之后你后面再去做其他的，比方说我们要把温度送出去，或者是把光线值送出去，这些都做得到。